王小飞出来之后，再看了看那洞子的方向，掏出了一个小玉瓶递给刘彩优道：“这一瓶10元水你收好，到了炼气七层之上再服用，一滴就行了，这瓶10元水够你用了。”知道这10元水是好东西，刘彩优俏生生地站在那里看向王小飞道：“小飞哥，你对我真好。”王小飞就厚着脸皮道：“一家人嘛，说什么两家的话呀。”刘彩优的脸上一红，就看向王小飞道：“小飞哥，我从今天开始就不再当着人脱光衣服了，我要专心做你的女人。”看到这小美女那认真的样子，王小飞笑了笑道：“你们那风俗真不咋样，以后你敢脱光的话，看老子不打你屁股。”刘彩优这时更是脸红道：“小飞哥，你放心，我们村子里面的女人有了自己的男人之后都不会乱来的。”王小飞的心情这时非常不错，而刘彩优是真的很美，美得出尘，如果让她的修为再提升上去，估计她还会更美。一想到这样的美女已是自己的女人时，王小飞突然间发现自己这监狱也做得很值啊，要不是发生了那么多的事情，自己的人生怎么可能这么的丰富。向着刘彩优看看时，王小飞唯一遗憾的是这小美女的文化程度太低了。不过这事儿对于王小飞来说倒也并不是一件多大的事情，修真者传承知识都是可以神识传授，到时把自己学的一些知识传给他就行了。王小飞甚至能够想到刘彩优在自己的教授下很有学问的样子。想到这里，王小飞又想到了几个知识程度明显都不高的女人，心想现在有了10元水，下一步再弄到足够多的道元石，看看是否能够把没有灵根的人也弄得有灵根。当然了，王小飞现在也仅只是想想而已，他也知道这事儿所需要的道元就太多了，自己都还没有弄好，只有把自己武装了起来才能够帮到别人。说话间，小船也划了出去。王小飞再次看看那已看不出情况的洞口时，心中就在想，这地方有着10元水的存在，还是要把这里掌握在自己的手中才行。彩优，下一步小飞哥会在这里组建一个旅游开发公司啊，你帮着我看着公司，这公司我会让你负责。小飞哥，我不懂啊。不懂我教你啊，我先把一些知识传给你。只要小飞哥让我学习，我就一定好好的学习。刘彩优表现得很是认真地说了一句。王小飞点了点头道：你需要学会很多的知识，到时候公司会管理到很多的人，好在你是修真者，知识是可以传授给你的。俩人都是修真者，传授知识就变得容易了一些，就算是大量的知识注入进去，对方也能够吸收。王小飞想了一下，把自己的一些文字知识、商业知识、书中看到的有关管理的知识选了一些汇聚在一起，然后就一直点出，全都注入到了刘彩优的头脑里面。现在王小飞自己也没有学到多少，他也就是先给刘彩优打个基础，让他能够理解这样的一些知识，相信有了这样的一些知识之后，他下一步提高起来就更快了。做完之后，王小飞道：知识我都传给你了，你自己慢慢的吸收。突然接收到了那么多的知识，刘彩优整个人都懵了，太多的知识是他从来没有想到过的。一直以来刘彩优接触到的最多的知识就是家族传承中的那石碑上的修炼公爵，他本来以为自己的知识在村子里面就已经是很多了，现在突然接收到了王小飞传来的知识时，他突然间有一种无所适从的感觉。看到刘彩优这个样子，王小飞的脸上就露出了笑容，他可不想这小美女和村民们那样愚昧，无论如何也要把她培养出来。知识一下子也无法传得太多，你现在一时半会儿同样也不可能就完全的掌握，慢慢的融合吧，这些知识可是比你们村子里面的知识高深的多了。